后来台南有关着丰泰慰助金的补助，已经来简化着申请的流程，只要查身份证、寄金破害影本、房屋算长的相片、申请时甲收据，就会当申请。 台南市风灾慰助金的申请已经完成10924户，市政府今日公布有关的申请表已经随时做调整，或者流程更加简单，来全力协助灾民。先拨1万户的慰助金，1万户的慰助金，来先让我们能够赶快来支应。我们预估在下星期就有部分的灾民就已经可以很顺利的拿到相关的慰助金的部分。 若是乡亲无查厝损害相片，工作人员会用手机甲因协助；若无查印仔，买当断手印。有居住事实，所以你需要带的文件是只有身份证的正反面影本，或者是那个印章然后另外金融机构的那个存簿影本。市政府表示讲，咱乡亲若有申请方面的疑问，欢迎到现场去问工作人员，也是打电话到1999去问。 Hello， 我是张新文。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